다시와觉得我快死了之前你有帮我实现三个愿望，所以今天我也要给你三个愿望，但是不可以太难哦。麻油鸡算第一个了，你还有两个。不能这样啦，我又不爱吃麻油鸡，这不能算第一个愿望。我说了就算，到底还要不要另外两个愿望啊？好，那第二个愿望帮我按摩，没问题。认真一点，很认真，不痛，小力一点，好好，在上面，哎呦我呀，别弄，啊，够了够了够了。我满意了，谢谢。那第三个呢？第三个愿望，等我回来。嫁给我，你确定这是你第三个愿望？不可以后悔啊！确定，准了，我已经盖印章做记号了，你是我的。厉害。